很诱人哦，很诱人哦，你看看哦。我才是。哦，好大力，好大力！到底有没有最后一次机会？有，最后一次机会中。哦，中了中了，而且也都是大只的耶，小只都算小只了，跟你那比起来都算小只了。可以了，你去把这只叫醒哦，开始醒了。其实我不会想拔起来，算了。没关系，给我。这只应该比较好拔吧，这是小的。对，小的比较好拔，说实在。所以我们这是倒吃甘蔗，对不对？有一点，有一点。对，到最后幸好有才坚持哎，幸好电力是有坚持，再帮他换。我帮你把针往外拔。谢谢吼，谢谢吼，我刚刚被刺的其实有点痛。那小小粒，因为这小只不用弄嘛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会被刺到，而且刺2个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可以哈。好，我们比看到底这次谁钓的最多只。好，来，第一桶是谁的？第一桶是姐姐的，姐姐的翻肚了。姐姐是几只？姐姐的是3 3只只，然后我的是爹地的2是只一大一小，然后红是胜利王4只，哎，4只哎， 4只有，最后刚刚欸有4只掉上来，而且你钓到都是不好吃的。这是最漂亮的。我跟姐姐都有钓到可以好吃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觉得我那次可恶哦我那时候去翻肚了，终于死掉了。一开始是先姐姐先钓上，然后我们收一收了。好了，那这次应该跟上次韩馆钓的数量有差不多吗？好像觉得还是少，还是少一点，是不是？少一点，对。哥姐姐鱼翻肚了。我的小鱼，因为你最早钓上来的，它这边待太久了，没办法了。